麻辣的。雪山又来了啊！没水了。超级好吃啊！嗯。记得关注我，不然看不。如果我一口能秒一个皮蛋，大家给我一个双击好不好？谢谢你们给我一个鼓励的双击，感谢。来，老铁们，此时面前2个双击啊，男的一个，女的一个。我靠，太大了啊！哇塞，你看看啊，全网最牛逼的拉丝，上边全都是蟹籽。来，老铁给10个红心就行，谢谢。冒油的小烤肠啊，滋滋冒油，黑胡椒味儿，真香。红味儿红肠，咸甜口的。双击啊，老铁们！神奇的扎球球，哎，不是，要轻一点。一口一个，如果能吸几个，麻烦就给我几个双击，谢谢。大王果，只能用这边吃，这边牙坏了。上一。你看这个老太太保养的好不好？吃块蜂巢蜜，好咸呐！我去。吃琥珀糖要怎么吃就得这么吃，高级的吃法。毕竟这种东西一般人是吃不起的，因为是拿琥珀做的，亮晶晶。这个冰装的过分吗？太过分了。开玩笑的啊，这个就是做失败的琥珀糖，因为不脆。我最喜欢这个颜色，好好看哦。像果冻，北极星的颜色，看。王二吃大鹅，咔咔就是壳啊！这是鹅啊，大鹅。有点咸。
来一个嘎嘣脆的海葵啊，感觉吃的还可以的，给个双击啊，现在直播造它。麻辣鲍鱼，老铁们有喜欢吃鲍鱼的吗？当当啊，戳屏幕2下啊！来，我一口一个，辣的，麻辣的鲍鱼，来口醋，老铁们能不能来个双击？能啊，来，麻辣的鲍鱼。这生活上，嘿，我忘了给宝宝出教程。肉的不好咽。扒骨头，这个肥的这个特别的香。泡猪粉。一口冰。吃的炸鸡腿，这应该是蒜泥酱吧？这样是吗？萝卜好像。吃鹅蛋。来，宝妹，西瓜接着吃啊！刚才拆开了这个。来，双击扣10，祝你全家开奔驰，吃一个果冻。双击扣8，谁扣谁8。嗯。他笑话我。螺蛳粉泡椒。来，老铁们，来个生枪小白虾，拌一下，吃一个，特别鲜。宝宝们，用你们发财的小手帮我点一下双击啊！挑战啊！